Welcome to take you to travel。我是贤妹。我们今天来到寿山公园，帮我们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Let's go！ But if I lay down and I play dead and I stay dead, maybe you'll get sick of being the monster out of my head, under my bed. Think you're something out of my nightmares, standing right there. But if I lay down and I play dead and I stay dead, then will you get bored of killing me? Silhouettes of you are like a taunt. Never really know just what you want. With you I don't ever feel calm. I can feel the sweat inside my palms. Play with me like cats and a string. You don't understand the pain it brings. You don't ever wanna give me wings. You don't ever wanna set me free. You know I'm addicted to you, and it's twisted, you've been gifted with the evil voodoo. Got me coming back for more, even when I've been screwed. Dolls full of 变的，你可以搭乘公车直接上来到门口。这是什么？大象。大象。那这个嘞？刚刚说的那个长长的。giraffe。对。giraffe。那个是树懒的。树懒。哦，它已经死掉了。没有死掉，它是在睡觉。这个绿鬣蜥现在已经在台湾太泛滥了，好多 YouTuber 都在抓它们换奖金，政府极力宣导要移除它们，呼吁大家爱宠物就别放生它们。这边来去吧，大嘴鸟，大嘴鸟，哦，好像聪明。哦，转过来了，终于转过来了。那是白色的像欧柳。女生在哪里？女生没有在这边，男生在这边，男生在睡觉。女生呢？我们去找女生。那个像荡秋千一样那个吗？对。荡秋千是要给狮子玩的哦。对，有很多胡子哦。不，这个是兔子。老鼠，兔子在那边吹喇叭的。这是牛，这是牛。这是我，老虎。老虎是你。对呀、白色。老虎是我。啊，你是什么？猴子。猴子这边没有。有啊，后面这是兔子。兔子。龙。这个是龙。蛇。蛇。再来是什么？这个是马。这个是羊。是猩猩。这个是猴子你，王。来，你们一起拍照。你这是。这个是公鸡。这个是狗狗。这个是。
是瓜。为什么是瓜啦？啊，我的天哪！这是 Monkey。 gorilla。想想 gorilla。瓜啦。依兰岭。Move your big. Take it to the left. Take it to the right. 这边有六羊。这个啊，这个就是羊啊。那你赶快吃。对，他要这个粗的，他很喜欢这个粗的。来，这里。寿山的 NPC， 台湾黑熊。美洲大野牛。你是小河马还是大河马？大河马吗？啊？1、2、3、4、5、6、7、8。今天来到的动物园，有任何一个动物。有什么动物？有，我不知道这个是什么。你看啊，来，你去介绍，一个一个介绍，看看有什么动物。这个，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老虎。哦，它是台湾黑熊。台湾黑熊，这个是猪猪，这是石虎。这是石虎，这个是绵羊，山羊。这个是老虎，这是麝香猫。这个是麝香猫，这个是青血龟，这是什么？狮子，猴子啊。猴子，这是什么？这是什么？长颈鹿，水鹿。水鹿，这个嘞？是鳄鱼，是穿山甲。这个是白鼻星。白猩猩，这个是灯牌，云豹。云豹，这个不知道，这个叫做山羌。这个叫做山羌。我来。这个狐獴是超可爱的超人气小动物，它们随时会有人在站哨警戒，一直在观察敌情，防守着自己的家园。另一边的这一只一样也是在警戒中。现在疫情期间来到寿山动物园都是免费的，一直到5月底，寿山动物园即将会休园1年，到明年的10月才会开放。所以大家想要来看看动物，可以趁这个月赶快来哦。寿山的潜规则都像这样放一根树枝，或者是像一些绑着线的，猴子就不会来攻击你的椅垫了。帮我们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喜欢我们频道的朋友，麻烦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以及开启小铃铛。
日后会有更多有趣好玩的影片跟大家分享哦。Please like and subscribe. Bye bye.